我就匆忙的订了一个很高级的餐厅，然后结果一到之后发现我订错日期，啊，我订成隔天的，我靠，然后外面大排长龙，然后那女方在外面等，后来我就想说我演一场戏，就是他们搞错，不是我的错。然后我就跑进去，然后跑回来，他心想说，他们不知道怎么搞的，真的是不知道为什么这种事还可以弄错，这什么餐厅那么怪，可以搞这种事情。我再跟他谈一下，你那边等我。然后我就跟他来回好几次，想说走，我们走。然后我就很生气。然后因为他看到我这么气，他也不会怪我。有一年的情人节，然后那时候我是跟一个也是在 dating 的，还没有到完全确认交往的女生。然后因为我很紧张，然后又很害羞，我就匆忙的订了一个很高级的餐厅，也是吃就是西式的 OK， 很棒哦。然后我还高楼的嘛，很早很早订，没有，不要套话。你在是不是现在有饭店那个对？我还特别早订，一个月前就订了，然后订最好的时间，什么周六晚上7点这种，哇，最热门的 view 最好的，加分加分棒。然后结果一到之后发现我订错日期，啊，我订成隔天的。然后外面大排长龙，然后那女方在外面等，然后我进去问，然后发现完蛋了。然后这时候我想说不行，我绝对不能跟他讲说，哎，我订错了，我们换地方。没错，这样完蛋，而且根本不能直讲，而且那个时间点根本没有其他同 level 餐厅是有位置的，没有情人节连正常的还是，那个，为什么不可以直讲？因为他感觉那女生期待很久了，我觉得什么都能丢，就是不能丢的面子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那你怎么？后来我就想说，我演一场戏。就是他们搞错，不是我的错，怪别人。来来，教一下怎么演。然后我就跑进去，然后在旁边就等一下，然后跑回来，他心想说，他们不知道怎么搞的，真的是不知道为什么这种事还可以弄错，这什么餐厅那么怪，可以搞这种事情。我再跟他谈一下，你在那边等我，然后进去，然后在那边等一下，5分钟之后，他们还是不行。我打电话给他们什么总店的，他们还是不行。然后我就跟他来回好几次，想说走，我们走。然后我就很生气，然后因为他看到我这么气，他也不会怪我。他觉得你努力过了。对，然后我们就去做其他事情。重点是。当时故事是我订了隔天的餐厅，所以我再度带他去隔天。然后我跟他讲说，那个店家知道他错了，他赔我们，不用钱，他赔钱给我们，不用钱，隔天再让我们去一次。然后那女生觉得我很帅，哇，竟然可以瞧到那么好的餐厅，然后赔，真的，然后还叫他赔你，对，赔我，然后说他请我们吃免费，随便点。那其实还是我自己刷卡刷掉，哇，就装没事。这招不错哎，对。其实还可以，因为女生看到他很生气，可能就会承认错误。到底不是男生就承认错误这件事情，为什么有不行？这真的是男生很难承认错误啦。而且是真的是很高级的餐厅，我是穿正装去吃的那个，我不能那么帅头帅脚说，哎，我订错了。今天有趣的哦，订到明天哦。看你妆化那么好，你今天就不用卸了吧？好像大概，我好像这样听他讲，我大概可以理解为什么男生宁可迷路也不问路。对。爱面子，爱面子。我们真的，我们很僵。其实情人节我也出过包，你在高级餐厅出包，我在那种一般的烧烤我都出包了。真的假的？有一年我在情人节，我也是因为交往2年多了，我想说带他去吃那个。就这个6年的前两年。前两年啊，我带他去仙科吃到饱好了。我想要吃，因为仙科已经第二年了，已经就是这个吃仙科喝啤酒也浪漫。然后那个仙科是那种澎湖来的，很大颗。我边吃的时候我还跟他说，宝贝，今晚我要教训你。他听完之后给我娇羞的低下头说：“宝贝，好啊，那我如果做了什么事的话，你不要太凶哦。”我就知道我们在调情了，已经好了啊。我听到他这样说，不要太凶哦。对，我就掀壳毛起来，吃毛起来，你不管熟了还是没有熟，我壳拔出来，我连壳都不放过啊。我想吃那个壳，咬盖子，你知道吗？我就毛起来吃。吃完好不容易被我熬到吃完，因为那2个小时我等不及了，因为我就是狂吃，我要回去教训他。好，哎，我赶快就冲回家，然后我蜡烛也点了，澡也洗了，准备要到那个这个洞房花烛夜的时候，我想说好来，感觉来了，感觉对了，我要出发了，我不放过了，这次我不放过。我刚吃了399，我给你499的能量，我给你499的能量，好便宜，赞，好便宜，多100耶，我们那种穷学生399，我给你499的威力，好，好。好死不死，那个时候什么？大肠杆菌一波，哇，好像痛啊，肚子在痛啊！在我那个时候，好像生，因为生好吃太多，太那个生的我也没有烤熟，大肠杆菌来了，细菌，痛到我整个人缩掉，你知道吗？人缩掉算了，我该缩不该缩，我全部都缩掉了 ，baby， 全部缩掉，就全部缩掉，然后搞到我在地上躺，有没有？然后他就怎么了？我说没有，帮我叫救护车！哇！我搞到那一天，我什么要处罚他？我处罚到自己啊！我被送医啊！送医院。你本来想叫，你本来想教训他，就会变成医生教训。医生教训我啦！就是吃到那个大肠杆菌，哇！被生蚝教训。冲的，我被生蚝反教训。可以啊，也上到病床了，也上到病床了。家里的床没有上到，我上到病床。也是有上到床。也上到床。最后抚摸我的脸的不是我女友，是我护士，她叫我下次不要这样子。好惨的情人，我真的好惨哦，好惨。
感，这个是我永远的痛，你知道吗？真是。